恭请佛说五大师经，恭请佛说五大师经，恭请佛说五大师经。水相赞，先天真水，净洗灵台，杨枝一滴洒尘埃，涤秽消灾，香焚宝鼎，气达先天，微光显赫皆祥烟，降见此心前，释迦如来，牟尼世尊宝告，至心归命理，东华教主，西域圣师，系皇宫之富贵，爱雪岭之清高，变成摩尼珠，光照大千世界，尊居兜率地，得披亿万生灵，大法东披，无不精修波罗蜜，梵呗西来，贤之皈依无上道，登传万世，佛日常辉，法纪千秋，黄土巩固，三界大师，四生慈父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释迦牟尼古佛，慈悲广化天尊。佛说五大师经，本卷，佛，世尊，一时，在舍卫国指数，给孤独园，与别除众聚，佛告诸别除言，有五种大师，今为汝说，何等为五？所谓一，不杀生，是为大师；二，不偷盗；三，不邪染；四，不妄语；五，不饮酒，是为大师。以何异故？持不杀行而名大师，为不杀故，能与无量有情，失其无畏，以无畏故，无怨无增无害，有彼无量有情，得无畏矣，无怨增害矣，乃于天上人间得安隐乐。是故不杀名为大师，不偷盗，不邪染，不妄语，不饮酒，亦复如是。佛说五大师经中。